屏幕前的各位赛车手们，大家好，欢迎来到2024年 GP 手游 S 联赛春季赛超前发布直播间。我是今天的主持人严明。大家好，我是冰神。哎，严明，今晚这个超前发布，我来联赛这么久还是第一次听说，这是一个什么样的直播呢？是的，今天确实是我们联赛有史以来的第一遭啊。那今天我和冰神两位将会主要给大家带来两个环节的这个介绍。哎，首先第一个呢是我们的新赛制以及新看点的发布，其次第二个就是我们所有人在这个竞赛期最为期待的我们各支俱乐部的最终阵容确定。哎，确实，而且看点好像真的是拉满了。我听说今晚还有一个狼队的年度共创 A 车的消息，看来今晚是要公布一下他的个性了吗？哎，是的，这个呢我们到时候等狼队登场的时候再来和大家好好的去聊一聊。而同样，今晚我们的直播将在各大直播平台播出，观看的同时呢也有非常丰厚的游戏内道具奖励在等待给大家，大家千万不要错过。是的，离林总过了也快三个月了呀。本来这么久的时间没有看到比赛已经很着急了，而且今天来到现场看到这么多的新老面孔以及新赛制，其实已经迫不及待了。我觉得各位呢相聚于我们这个直播间其实也都是在共同期待这件事情，但是知道大家很急，先别急，我们一个一个说啊。首先跟大家先来介绍一下我们新赛季的赛制层面的变化，我们一起来看一看，我们将以图文啊包括我们两个人讲解的方式共同为大家进行介绍。是的，那我们先来看一下第一个变化，其实就相当的大。本赛季一共有十支俱乐部，这十支俱乐部将按照去年年总的积分排名分成 AB 两组，前五名狼队、RCG、E-Star、RW、WGM 分为 A 组， KZ、WZ、JCR、秦九、AG 则分为 B 组。AB 两组队伍分别进行一轮单循环比赛，在本轮单循环比赛全部结束之后 ，A 组第五名俱乐部与 B 组第一名俱乐部组别直接互换 ，A 组第四名和 B 组第二名以及 A 组第三名和 B 组第三名将分别进行一场 BO3 卡位赛对决。卡位赛的胜者将进入 A 组，败者将进入 B 组。经过一轮循环赛及卡位赛后 ，AB 组俱乐部进行重新划分，所有俱乐部积分清零，开始下一轮循环赛及卡位赛。最终三轮比赛结束后 ，B 组最后两名的队伍被淘汰，其余八支队伍晋级季后赛。若在第三轮比赛结束后出现 AB 组队伍升降级，需判断排名先后时，原 A 组队伍排名始终大于原 B 组队伍排名。升降则按之前组内积分进行先后排名。是的，这件事情其实想想就会很刺激，都是水平相当的俱乐部进行厮杀，所有的常规赛会比以往更加精彩。而且我已经想象得到，到时候卡位赛可能要为十足了。没错，但是这还没完，季后赛我们也有变化。进入季后赛的八支俱乐部将按照常规赛排名进行如图所示的对阵抽签，通过为期七个比赛日的八强双败淘汰赛决出两支总决赛的参赛队伍，他们将在2024年 QQ 飞车手游 S 联赛春季总决赛的舞台上进行巅峰对决，争夺这个赛季属于他们的巅峰之一。进入季后赛之后直接来到了双败淘汰赛，很刺激。那说到这里，其实具体比较大的赛程逻辑我们已经知道了，那单场的赛制有没有什么变化呢？这个肯定还是有的，最大的变化其实就是在竞速模式，我们选择图池的逻辑发生了一定的变化。严明展开说说。哎，为了提升 S 联赛的观赏性与对局悬念，挖掘更多选手的个人潜力，在单局比赛中我们也带来了全新的竞速模式赛道池轮换的调整规则。在常规赛与季后赛的2v2个人竞速、1v1个人竞速、2v2竞速抢七三个竞速模式中，新增赛道池轮换规则，具体规则如下。竞速模式总赛道池由14张五星级以上难度赛道和36张3到4星难度赛道组成，其中14张五星级以上难度赛道为固定赛道，必定会出现每周可选赛道池当中。36张3到4星难度赛道则每两周进行一次抽签轮换，即会在常规赛第1、3、5周、季后赛第1周以及总决赛前由官方抽签决定。常规赛第一周前第一次抽签将会在这36张3至4星赛道中抽取27张，
与固定的14张五星及以上难度赛道，总计41张赛道共同构成常规赛第一至第二周比赛的可选竞速赛道池。而在常规赛第三周第二次抽签的时候，则上一次抽签未被抽取的9张赛道直接成为本次抽签的可选赛道，然后将从剩余的27张赛道中抽取18张，与固定的14张五星级以上难度赛道共同构成常规赛第三至第四周可选竞速赛道池。后续比赛则以此类推，不固定的赛道池将会为比赛带来更多的战术选择，更加考验教练与选手在每一场比赛的备战情况以及发挥。轮换同时，这个可以说是相当刺激了，同样对我们的选手考验也变得更大了，会要求大家变得更全面，在一个赛季里边要有不同的战术体系的储备。在战术体系需要储备的情况下，另外车图的适配也确实是另一个挑战。我听说待会战队上场的时候要一起抽第一阶段的图池。是的，我们将和所有俱乐部一起来共同决定。哎，那我还有一个疑问，道具赛今年有变化吗？这个问到点上了。道具赛的话，真的要和大家好好说一说，就是没有任何的变化。没有任何的变化，那车图宠呢？这个还是有的。相较于2023年 S 联赛年度总决赛，2024年 S 联赛春季赛竞速模式总赛道池去除了雄鹿以及精华冬梦，新增五星赛道雪地烈渊、四星赛道流川之水以及三星赛道雪地嘉年华。同时，应玩家呼声，之前被去除的经典赛道四星赛道豪越剑阁以及三星赛道复原归队，重回竞速模式总赛道之中。可选赛车和竞速可选宠物也配合版本同样有所新增。可选赛车库新增末影青龙、幻金龙翼以及年度总决赛冠军共创赛车 L 狼翼三辆赛车，竞速宠物库则新增御天龙神。那其实新加到了这些新图当中，流畅虚水以及雪地嘉年华，我们在公开赛阶段是有看到过的。是的，这一张五星赛道啊。而对于雪地烈渊来说，其实刚才我们也看到了一些选手在练图，甚至我们最近也看到了很多线上的玩家在练这张地图。对，其实包括我自己也稍微练了一下这张图，真的我感觉它是在所有五星赛道当中最难的一张，没有之一。同样回归的两张地图也是深受玩家以及我们选手喜爱的，所以说也非常期待这个赛季所有的新赛制能够给我们选手带来怎样的考验，以及他们将会给我们带来什么样精彩的比赛。是的，好的，那说完了新赛制以及新看点之后，我觉得我们就可以聊一聊我们目前剩下的所有的俱乐部的大名单了。哎，确实，但是直接公布名单的话感觉有一点点没有意思啊。毕竟这是咱们第一次的超前发布直播。是，要不要整理有趣的？你能怎么玩？我们待会儿直接邀请10个俱乐部一个一个的来到我们的直播间，你先把部分老队员请上台，他们也会拿着他们本赛季队内的一些变化的关键词，让我们以及屏幕前的观众们一起猜他们队内的神秘人是谁，猜对了就把他们的神秘人请上台，你觉得怎么样？我相信我们的赛车手们其实都是很聪明的啊，只要给他们一点提示都能猜对。那这个其实我觉得还挺好玩的，那我们接下来要请出的第一支俱乐部是谁呢？那我们有请 AG 教练。有请 AG。 欢迎，老面孔了，好久不见，请我们 AG 的教练先打个招呼吧。大家好，我是 AG 教练皓月。欢迎皓月。哎，怎么就你一个人呢？我的新队员都在下面呢。我看到了一些东西，要不先给大家展示一下吧。我先给大家展示一个吧。首先我们拿第一个关键词，第一个大家猜一下，蛋，一颗蛋，一颗蛋。屏幕前的大家把自己的答案可以打在公屏上，一起来猜一下。然后第二个是个帽子，对，这个帽子，个帽子，大家猜一下，先猜这个帽子是什么职业吧。像厨师帽。厨师帽啊，那厨师帽加上蛋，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猜出到底 AG 的技术组是哪两位成员呢？那接下来就直接让我们来公布答案，有请出 AG 的竞速组范仔东方，有请，有请。这个欢迎二位，这个组合直呼爷青回。好，先跟大家介绍一下吧。Hello， 大家好，我是 AG 东方。Hello， 大家好，我是 AG 蛋仔。欢迎二位啊。那其实二位真的同时就站在这里的话，能够勾起我们许多老玩家啊尘封已久的那个记忆。
但是我想知道，对于 AJ 来讲，你们是一个新组合；但对于玩家来讲，你们是一对老搭档。但你们对于这对组合会有什么样的新的期待呀？就这个赛季来说，因为东蛋很久没有在组一起了，然后就希望呢这一次能够好好享受舞台，打出自己啊、希望有个好的成绩吧。希望能够打出当年的那种风采啊！那其实我看到皓月手里边好像还有，对，还有，给大家看一下，我来帮你拿一下这个帽子，鸡蛋。上面写的百兽之王，百兽之王，大家猜一下。好，我知道。来，道具吧，狮子转道具了，是不是？百兽之王不是狮子啊，所有人都知道百兽之王，我们从小就听，是谁？老虎，老虎。那接下来让我们有请出 AG 的道具组成员，老虎、黄火火、飞雪、莫言上场，有请各位，有请。新老面孔啊，是的，大家可以往中间稍微站一站啊，都露出你们帅气的面庞。是的，也想问一下老虎啊，这一次是您回到了我们联赛的舞台嘛，然后加入了 AG 这个新的俱乐部，对于新联赛、新赛季来说有什么期待呢？现在还在磨合期，然后大家一起加油，希望能拿到好成绩，希望能拿到一个好成绩，加油，所有人都加油，加油。好的，那下面还有一个环节，就是我们刚刚其实遗漏的一个问题，就是我们要抽取春季赛第一阶段的竞速扶持，每个俱乐部来抽取三张，这里是我们的这一次抽图的机器。那 AG 谁来抽一下这三张图呢？东方，东方，来吧。好的，转动这个抽图机器吧。哎，先给镜头展示一下。一张地图是失落遗迹。好的，再来抽第二张。哎，展示一下，好像都是新图，较新的图，流觞曲水。第三张图，哎，小心，反应很快。三张地图，故园归罪，刚刚回归的一张弹射图，来，感谢东方。好的，再次感谢 AG 的全体成员。接下来再向大家介绍一下 AG 春季赛的完整阵容，他们分别是教练皓月，竞速组东方蛋蛋，道具组老虎、黄火火、飞雪和莫言。再一次感谢 AG 的全体成员，期待春季赛你们的精彩表现。移到台下稍事休息了，谢谢，谢谢。好的，那在送走了 AG 之后，接下来让我们有请出今天的第二支队伍登场，有请晴晴，有请，欢迎各位。很熟悉的面孔，哎，来，首先看一下你们队内的关键词。我们队的关键词是吉尼斯纪录。来，向镜头展示一下啊，展示一下吉尼斯纪录。这个好像能想起一些什么回忆。是听过有一些传言的，说我们有一位选手，其实他是保持了一个比较厉害的吉尼斯世界纪录，熔炼车间的超长延续。而且其实他在刚刚结束公开赛里边的个人表现也是非常亮眼的。那其实大概就猜到了，是我们也不卖关子了，直接有请出我们九九的进步队员不朽，有请，有请不朽，欢迎。哎，来，不朽先打个招呼吧。Hello， 大家好，我是九九不朽。想问一下，因为不朽也是刚刚打完一些全国公开赛嘛，那打完公开赛之后再来到联赛，对于自己的发挥会有什么样的期待呢？希望可以到联赛多磨练自己，让自己技术变好。也是跟我们联赛共同成长。好的，感谢不朽，磨练为主。但其实教练，我想问一个问题啊，其实秦九的道具这几个赛季以来一直都是非常强的，这一次其实也有新的人员加入，我想问一下你对于这个新阵容有什么看法？对新阵容的话，我就希望大家能够在新的赛季好好磨合嘛，因为甘靖和敏灿也是新加入到秦
望这个赛季他们能够打出自己的身材就行了，好好加油吧。好好加油。感谢撒球九教练。同样也需要跟大家说的一件事情是，杨选手今天因为个人原因，所以说没有来到我们的超星发布的直播间，但是在新的赛季他也将会陪伴星九和星九一起大家取得好的成绩。是的，那接下来也需要有请星九的队员来为我们抽取一下今天的选中。有请中三张，好，接下来就是第二张，看到了，第一张，第一张是中的王鼠啊，梦回古鼠。第三张，看一下，决战海滨之眼。好的，感谢众为我们抽取的三张进福利图纸，感谢众。最后再和大家介绍一下秦九春季赛的最终完整名单，他们分别是教练撒娇九、竞速选手众、宇阳、不朽、道具选手尹灿、杨卓、干净。好的，感谢秦九，期待你们春季赛的发挥，有请。谢谢。接下来让我们有请第三支俱乐部登场，有请 GCR。 欢迎 GCR 的各位，欢迎，有请。好久不见。好的，那让我们看一下你们队内的第一个关键词吧。哦，两个字，回归。怎么解释这两个字呢？水牛教练透露一下。阔别赛场，阔别赛场一年，这个时间其实还是蛮久的了，也是我们非常熟悉的一位老朋友啊。那接下来直接跟大家揭晓谜底，让我们欢迎 GCR 一关人，有请。有请一关人。这个真的是我们非常熟悉的老面孔了。哎，回来了。回来了，打个招呼吧。大家好，谢谢关人。问一下关人，这次重回的赛场啊，会对自己有什么样的期待？加油。接下来是什么？来，我看到应该不止一张关键词。对，第二个关键词是追梦者，这有什么样的特殊的含义呢？就追嘛，就跟前面这一个发现差不多，猜一下。哦，猜一下三个字的第一个字母，对吗？对的，对的。那其实就好像已经猜到了，对吧 ？ZMZ 是吧？哎，那好的，不跟大家卖关子了，直接揭晓谜底，让我们有请 GCR 狮子，欢迎，欢迎狮子，来有请，狮子哥打个招呼。大家好，我是 GCR 狮子。这一次来到了 GCR 嘛，然后也搭档了很多老朋友和新搭档，对整体的成绩会有什么样的期待呢？希望比上个赛季更进一步。好的，还是加油。是的，还是要加油。但是我看到除了竞速以外，道具也还有两位新面孔，一个是我们熟悉的猫仔，还有一个的话就是我们本届公开赛发挥非常出色的，我们跟大家打个招呼吧。来到了联赛之后，对于自己未来在联赛之中的道路有什么憧憬？告诉我们大哥带就一起努力啊，一起努力，越打越好。好的，也是感谢同。那接下来也还是需要进行到我们的竞速地图纸的抽签，几位谁来抽呢？狮子来吧。好，狮子来。来吧，抽图了。毕竟这需要抽的是你们需到时候要跑的地图纸。来吧，三张，看一下第一张是什么，展示一下给镜头。
航天城。好，看到了，第二张。号试验场，还有一张地图，峰哥，这个抽签的感觉跟他在赛场上是完全不一样的，对吧？突然感觉很温柔，还有一张地图，究竟会是什么呢？哎，出来了，展示一下。电略影，好的，感谢狮子哥为我们抽取了三张地图纸。感谢狮子，下面再和大家确认一下，公布一下我们 DCR 春季赛的完整名单，他们分别是：主教练水牛、竞速组狮子、萧瑟、一关人、道具组飞鱼、猫仔、鹏。再次感谢 DCR 学员，新赛季加油！请到台下休息，谢谢，谢谢。接下来呢？接下来还有俱乐部吗？啊，还有几支？还有好几支俱乐部，但是在这之前，我们得先看一下，在这之前我们抽到的春季赛的地图都有哪一些。我们可以看到，点亮的所有地图都是已经被抽取的。五星级以上赛道就是我们的固定地图。是的。在刚刚的三支俱乐部里边，其实每支俱乐部为我们抽取了三张地图嘛，所以说现在应该是点亮了九张三星级四星赛道的地图。没错，接下来的几支俱乐部也将会继续为我们去点亮上述的图纸。好的，那接下来就让我们有请下面的第四支俱乐部登场吧，让我们欢迎 KZ， 欢迎 KZ， 有请 KZ 成员，欢迎各位。这个阵容看着很熟悉，对吧？好像很稳定的样子。对的，对的。啊，那不给我们展示一下你们的关键词是什么呢？公开赛老。公开赛老。竞速还是道具？竞速的。这个我得说啊，这个年龄不算非常大，但确实对于我们公开赛来讲的话，是一名老选手了，在刚刚结束公开赛里面呢，其实也是。有着一定的强势发挥，那直接让我们有请出这位新朋友吧，有请 KZ 阿鹏，有请。这个也是我们非常熟悉的一个老面孔，又见面了，跟大家打招呼。Hello， 大家好，我是 KZ 阿鹏。也是一样的，刚刚结束完公开赛，现在来到了联赛，对于自己的发挥会有什么样的期待呢？慢慢来吧，慢慢适应。带着你在联赛当中能够有好的发挥。那在这之前，我也想问一下香蕉教练啊，在新的赛季队内有一些什么样的目标吗？先进个季后赛，然后再冲六强，最后再突破历史。哎，先进季后赛，再冲六强，突破历史，稳扎稳打。好的，那接下来需要进行的是我们的地图式的抽取，几位谁来呢？阿诺，来吧，诺神。试一下，疾风机场。香蕉教练，三张地图。香蕉教练在旁边非常期待啊，探头看。第三张地图是超险基地。好的，感谢阿诺，感谢阿诺。接下来再和大家确认一下我们KZ最终的春季赛大名单，他们分别是教练香蕉、竞速组阿毛、阿诺、阿峰、
贸易组笨鱼太阳布阿布。好的，感谢 KZ 全员请到台下中途休息，谢谢，谢谢。已经跟大家介绍完了，应该是四支俱乐部了。对的，而接下来这支俱乐部的话呢，其实在上个赛季带给了我们非常多的惊喜。他们在春季赛的时候是无缘季后赛的，而来到了秋季赛之后，他们是斩获了常规赛第四名这样的一个好成绩，进入到我们 A 届的一支俱乐部。是的，那他会是谁呢？让我们有请 WZ 俱乐部。有请 WZ， 欢迎。欢迎各位，欢迎各位。那首先第一个问题问到向哥，哎，回顾一下去年你们的战绩，以及我看到有新加入的队员萧炎，跟大家稍微介绍一下吧。上个赛季的话，我们因为有你存在嘛，所以说其实我们二 V 的整体的一个化学反应非常好，是能够让我们进到 A 阶去。然后道具的话，我们现在是找不到了。是。我也希望就是这个赛季，虽然可能人员上有所不同，但是我们还是稳扎稳打，看看能不能拿到一些，再去打出一些比较让人津津有味。哎，再一次要惊艳一下所有人。那我看到你手上也还是有着我们的关键词，来给大家看一下，五个字：竞速双子星。其实联赛当中的双子星是不少。是的，能不能解释一下呢？为什么竞速双子星这个词？我觉得是这样的，就是从联赛创办以来，就诞生过很多的联赛的双子星，而且双子星之称的话，他们的时间，然后也是怎么说呢，加入时间比较接近。这么一说，我好像对他非常的了解，是一名上限非常非常之高的一名选手。没错，经常打破记录。感觉换三个字会不会更明显一点呢？什么呢？我服了，我服了啊！确实，可能熟悉我们比赛的观众朋友们都会知道这是哪名选手了。好了，不跟大家卖关子了，让我们有请 WZ 月上，有请，欢迎月上，欢迎，好久不见，来月上打个招呼吧。Hello， 大家好，我是 WZ 月上。哎，欢迎月上。想问一下，来到了新的俱乐部，和可能是黄范或者可能是阿康要搭乘双子星了，会有什么样的期待呢？加油吧！加油，打出好的成绩。是的，那接下来还是需要你们为我们抽取春季赛的进行。几位约上来，约上吧，就约上来吧。跃跃欲试了已经，还是这个熟悉的音炮，稍微慢一点点。果然是我们竞速选手啊，这手速就是快。看一下第一张地图是长城。好图，好图！火象教练脸上露出了满意的笑容。第二张地图是阿尔法总部。第三张地图，开始有节奏了，找到诀窍了。三张地图是决战雪山之巅。好的，感谢月上和我们抽取的三张地图。好的，感谢月上。下面再和大家介绍一下 WZ 的完整阵容，他们分别是教练火象、竞速组阿康、广办月上、道具组严、北宁、醉。再一次感谢 WZ 的全员，我们期待你们春季赛的发挥。就在台下稍事休息，谢谢，谢谢。刚刚你说 WZ 是给你非常大惊喜的一支队伍，是的。但其实接下来这一支队伍也是给了我们非常大的惊喜。嗯，从无缘季后赛，再到去年杀入季后赛之后，从败者组一路杀到了我们的败者组的决赛的一支队伍。哎，这是谁呢？那直接让我们有请出 WEDGM 全员登场，有请。有请。哎，这跟之前俱乐部不一样啊，人有点少。欢迎二位，欢迎。哎，密星就上来先给了一个手势。嗯，是。这千寻直接说说吧，
你给我们带来的关键词是什么？我们的关键词比较特殊，我给大家展示一下。展示一下，这是一个汉堡。Hamburger。我懂了，我也懂了。工作一天了嘛，大家都没吃饭啊，是吧？可能现在也到饭点了，观众朋友也饿了，所以说千寻相当于是带着菜来的，是这样。还带了个中国人。中国人。其实我感觉屏幕前的观众们应该也已经猜到了，对吧？这个联赛当中有一位和汉堡非常有渊源的，他是选手吗？他不是选手。他是解说吗？他不是解说。那他还能是？他是个人。好了，卖关子了，我们接下来有请远清，有请。的确是啊，带着我们的道具组的帅小伙伴登场。对的。这个暗示确实有点太明显了啊！好啊，又回到了我们最熟悉的舞台了，远清，跟大家打个招呼吧。Hello， 大家好，我是 WDGM 教练远清。那其实我们都知道啊，对远清教练，我们一直最为信赖的、最为认可的，就是能吃汉堡的能力。开玩笑，开玩笑，开玩笑啊，就是带道具队伍的能力。那也看到了 WDGM 其实道具组有着非常大的人员变动。介绍一下他们。没问题，就是看最左边嘛，就是玄奘，他是 WDG 上赛季的领跑主力，然后也是我以前在其他队伍里面打 RWK 的时候最强力的领跑之一，但现在换成我自己的队友还算是挺开心的。然后第二位波波，波波的话其实我觉得大家都知道，我跟波波应该是属于从2022年到2023年的最后配套的道具组嘛，是我们一起的。然后波波一般是替我负责游戏内的一些运营啊操作，然后我就负责去讲解复盘，所以说我跟他就老搭档了，不用多说。然后这一位林变，然后也之前是去过很多家俱乐部，在每个俱乐部都是需要非常多的东西，然后我也希望林变能在训练赛复盘的时候能把这些东西讲解给我去听去学习。然后最后一位小居，就是我们这一次车队赛的一位新人选手，也是我今年的一个着重培养新人嘛，就是小汉堡嘛，然后希望他今天比赛能打出色。小汉堡，想问一下啊，这个重出江湖了，尤其是带了这样一支可以说跟去年完全不同的道具团队，会对自己重新执教有什么期待呢？我觉得就是还是得一点点来吧，就现在是多挨揍少说话，多复盘多努力。好的，非常清晰啊，一步一步来。那接下来就请 WDGM 抽图吧。是的，来吧。别来，我来吧。汉堡交给你。汉堡还是物归原主。希望等天明回来的时候他还在啊。三张地图，来吧。哎，上手很快啊，千寻。先看一下第一张地图，展示给镜头看。第一张地图是雪地嘉年华，从千寻的表情应该看得出来，他很开心啊。第二张地图都喜欢，神都千古横照。第三张地图，这天赋少年啊，上来转的就很快啊。来，一号公路，哎，感谢千寻，三张地图抽取完毕。好的，再一次感谢千寻，接下来和大家再介绍一下 WDGM 春季赛最终的大名单情况，他们分别是教练远清、竞速组千寻、逆心道具组玄奘、波波、灵变、小居。再一次感谢 WDGM 的全员，期待你们在春季赛的发挥，可以到台下享用汉堡了，感谢。那已经跟大家介绍完了六支队伍了，哎，再来看一下他们给我们抽取的所有地图都有哪些。是的，帮助我们的观众朋友们去回顾一下，以及期待一下到底还有什么图能够被抽出来。看一下，像其实刚才有一些队伍他们在抽到地图时的反应啊，真的，可能也是因为镜头没有拍到他们，所以说他们显得放松了一点。那起码刚刚千寻抽完是很开心的，对吧？这明显能看得出来一支队伍对某些地图的喜爱程度有多高，或者有可能是不喜欢的程度到底有多高。是的，简单跟大家说一下吧，我们现在的三星图有11成，
阿尔法总部决战海军之眼超前基地角色江西一剑掠影寻嘉年华和故人归队，然后四星赛道有长城一号公路零号试验场疾风机场决战雪山之巅梦回古蜀极速航天城深度千古横照失落遗迹以及一路上曲水。没错，也要跟大家再一次强调一下，以防有一些观众可能进来的比较晚，没有听到我们一开始的赛制，我们的五星级以上难度的赛道是默认全都在主持里边的，我们的固定赛道。是的，就是他们不会进行轮换。是的，好的，那接下来还剩下四支俱乐部了。我们大名单继续公布，继续吧。接下来的这支队伍的话呢，其实他们的实力也是非常非常强劲的，而且好像在前不久他们还冲上了微博热搜。那个热搜我刷到过，对吧？我们的海子哥回来了。是的，那接下来就让我们有请 RW 成员登场，有请。欢迎各位，欢迎各位。哎，这代黑框很熟悉，同时也有我的老朋友。好的，那来先问一下海子哥吧，这一次的回归对于你来说有什么不一样的意义？很高兴又能跟大家见面了吧？很高兴。其实这一次的回归我感觉也是有意义的，一定离不开你的所有粉丝以及支持你的朋友们。有没有什么话想跟他们说的呢？感谢大家的陪伴吧，然后会加油，会继续加油。好的，云海加油。那接下来想问一下站在云海左侧的这一个今天看起来格外成熟稳重的男人，像个大人啊，六玉。这是六玉第一次当主教练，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心情吧。首先这个当主教练肯定是很高兴的嘛。然后全在脸上了。我会尽力带好这里的每位成员的。对于这个职位做好准备了吗？做好了。做好了。好的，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手中也是携带的关键词。先看一下第一个，展示一下，两个字，三 D。太明显了。应该是在春季赛的时候吧，我记得好像是有三位，他们说大家结成一个兄弟，大哥、二哥和三弟。那三弟的话，相信大家都知道是谁了，直接让我们有请敏敏，有请，有请。欢迎山地，打个招呼吧。大家好，我是 RW。那想问一下，这一次来到了 RW， 尤其这和海子哥也要做搭档了，是什么样的感觉？很梦幻，没想到跟神做队友了。确实，就当时和云海其实也是做为队友很多年嘛。现在的话要和云海成为队友，成为队友，对手，对，说反了，说反了啊！成为对手很多年，现在成为队友了，确实这个心情我觉得是可以理解的啊。那接下来应该还是有其他的关键词，神秘人，给我们看一下重聚。我问一下，这是跟谁的重聚呢？这个是道具组成员之间的。道具组成员之间的重聚，跟哪一位？那就是磁仔。跟磁仔重聚。和磁仔有渊源，是不是拿到过很多个道具冠军 FMP 的那个领跑？没错，没错。那让我们有请野鹤，有请。这确实，稍微问过几个关键词之后，也还是比较好猜的。跟他打个招呼吧。好，大家好，我是阿大米。哎，阿大米野鹤。阿大米野鹤，感觉野鹤，我们这个超前发布啊，还是多多少少有点紧张。还是感觉有一点新鲜的。那想问一下吧，首先是和老队友之间，刚才你提到一个词嘛，是重聚啊。对于这种重聚，有什么话想跟大家说呢？或者说，对于你们的重聚，你觉得你有什么样的期待呢？就很开心嘛，然后能重新一起并肩作战嘛，跟敏三也说。哎，确实啊，这跟敏敏之间也是有非常多年的渊源。其实提到跟敏敏之间有渊源啊，你跟云海也有渊源啊，是吧？那你跟敏敏当时也是共同对抗云海，这一次啊和海子哥也成队友了，什么感觉？全联盟应该就四个，跟林青跟云海当过队友。对，
我还真没细数过。之前有一个影子是我参与过的。对，然后还有我们队的三个。哎，你这有三个，很荣幸嘛，很荣幸。非常荣幸啊，非常开心，也是非常期待你们的化学反应。那接下来还有一个关键词是什么？道具最佳新人。观众朋友们其实应该也猜得到啊，因为我们联赛当中得过道具最佳新人只有一名选手，那就是二佳。是的，有请二佳。欢迎二佳。欢迎二佳，先跟大家打个招呼吧。我是 RW 二佳。那也想跟二佳聊一聊啊，这一次转会先跟我们说一下这个感受吧，来到 RW 之后的一个感受。首先球队氛围都比较好，然后跟这些队也合得来，然后平时也是挺照顾的，然后新赛季就是一起加油。对成绩会有什么样的期待吗？肯定是冠军。肯定是冠军。哇，最佳新人确实说的就是不一样啊，锋芒毕露。没错，直接把目标已经定在这儿了。感谢二佳。感谢。那接下来还有一个抽图环节，谁来？云海，海子哥，抽你们的第一至第二周的竞速赛道十吧。这个上手也很快啊，来给大家展示一下。第一张地图是绿野群峰。好的，第二张。第二张地图是熔炼车间。接下来第三张地图。三张地图是千户苗寨。好的，感谢海子哥。好，接下来还是想问一下，对海子哥，对于这三张地图抽的感觉怎么样？手香还是？还行吧。还行。有没有自己心里感觉特别想抽的地图呢？没有。没有。全能机器人是吗？都行。都行。好的，行，那就让我们一起来期待一下 RW 在春季赛的表现吧。最后再和大家介绍一下 RW 的阵容，他们分别是教练六玉，竞速组云海、敏敏、悟空，道具组野鹤、死仔、小白龙、二佳。好的，感谢 RW 的全体成员，期待我们在春季赛的相逢，可以到台下稍事休息了，谢谢。感谢，期待春季赛，再见。RW 啊，说实话，刚才向我走过来的时候，我已经觉得整个阵容非常看起来非常的厉害了。脑海里其实飘过一个字，什么字？贵。确实，看起来是很贵的。就因为他们是每一个选手都在联赛里边向我们证明过他们自己的能力，他们自己的实力已经是证明过的。而且其实在很多包括我们的老观众也好，新观众也好，我感觉这期间里面也还是有很多他们心目当中的偶像。是啊，所以说我觉得这个贵其实放在他们每一个人身上是难能可贵。没错，每一个人其实都是我们联赛里边非常非常傲人的选手，而他们凑在一起之后也非常期待他们到底能够带给我们什么样不一样的精彩。是的，那接下来我们其实也还有俱乐部，好像还剩三支左右啊。是的，那接下来要到介绍的这一支俱乐部他也厉害了啊，他是在2023年没记错的话春季赛来到了自己队史最佳成绩，春季赛已经突破了一次队史，拿到了当时的三强。但是来到秋季赛之后呢，追平了他们的历史最佳战绩。是的。那他们会是谁呢？还是差了那一小步，但那一小步没迈出去呢，就让人会觉得累，终究还是要留下来。那让我们直接有请他们吧，让我们欢迎 ISTA。 有请。今天的累应该留不下来。是的，今天春风得意的就来了。是的，欢迎各位。欢迎。看着很开心啊，安妮，怎么回事？今天心情好。心情好是给我们带了一些什么样的消息了吗？你看我们有资料吗？暂时是没有看到，但是你这两是夹着了什么东西。松开。是什么呢？找到了，两个字，一星。
我需要让他再解释解释吗？也解释一下吧。车队赛，黑马。车队赛，璀璨的一颗星星。那我想知道，因为阿妮其实也是从我们这些全国类似于全国公开赛这样的平台走出来的。那当你看到这个队友的发挥的时候，会不会让你想到当时在征战的时候，当时那个所谓的江南车王的自己？肯定会想到，但是我觉得他发挥比较好。那哎，趁着他还没来，多夸两句，你觉得他？在你心里是一个什么样的选手？很沉稳吧，我感觉。很沉稳。赛场之上很沉稳，还是私底下也都很沉稳？私底下跟场上都一样。都一样，确实跟我们当时看他比赛的时候一样，就是很稳定的一种选手。是的，那我相信其实谜底就已经在明面上了嘛。直接让美洲选出大的新成员，有请，有请，欢迎。公开赛期间的海滨之眼的跑图机器人。是的，当时确确实实啊，因为决赛那天来了很多俱乐部嘛，我觉得那天的发挥其实打服了很多家俱乐部的，可能是老板，可能是教练，可能是选手，包括解说。哎，可能我说太多了，先让易打个招呼吧。来，大家好，我是易师大易。欢迎易啊。刚才其实有听到阿妮评价了你很多，我想知道就是他的评价在你心里和你自己评价自己相符吗？相符啊，觉得自己也是一个比较沉稳的选手。好，很老实。我觉得以后如果在联赛场上有机会采访的话，是一个非常好采访的选手。我告诉你，阿妮来的时候一开始可能也是这样的，你看他现在就笑的。哎呀，那我还是问一下吧，因为确确实实我了解到有很多家俱乐部都和你进行了接触，而最后我们已经看到了结果就在这里，你选择了伊斯塔，能不能跟我们说一下选择的理由呢？因为伊斯塔和我名字当第一。哦，就 ID 来看。对，缘分。缘分。是，缘分爆了。好的好的，那接下来我还想问一下吴燕教练啊，其实刚刚能看到六亿教练了，而且你们这一次的道具组也新引入了陈航这个选手。对于新赛季的这个道具阵容，你有什么样不一样的看法？对于新赛季的话，我们现在在磨合期嘛，然后希望我们张文达创造一些没有创造过的奇迹。这样吧，打个分吧。好，打个分啊，打个分，满分十分。现在这个道具组，现在还没打比赛，训练赛也不能。那就以训练赛的角度呢？训练赛角度不方便说，但是以新赛季来讲的话，希望比去年好吧。希望他们能是几分呢？哎，我觉得不用强行打分，希望比去年好。其实大家所有人都知道他们去年是什么成绩，如果真的能够做到的话，那其实他们每个人在自己心里边就是满分。但其实在吴燕教练的心里，我已经能感觉得到就是这个满分的答案，你知道吗？好的，感谢吴燕教练。那接下来其实也还有一个我们的春季赛的抽图环节，那你直接上吗？上。来，想先问一下，有什么想抽到的地图吗？还有什么没抽到的蓝图？蓝图其实五星级，哎，已经抽到了一张。难一点的。这张其实挺难的吧？什么图？极星幻域。好的，继续。这张图里边带一个星字哦。安妮其实想要抽更难的图，但是我们五星级以上难度赛道已经成为我们固定地图池了。看一下，第二张地图是北海渔场哦。接下来第三张地图，哦，我好像看到了。第三张地图是一梦青花，这张地图对于易来说应该很熟悉啊。感谢感谢阿妮为我们抽取了三张地图。在你和阿妮在那边抽图的时候，其实我有听到易和吴岩教练在这边有窃窃私语啊。怎么说？这必须得问问了。来，把话筒交给吴岩教练。因为我对易这位选手了解还不是很多嘛，因为他来上来没几天，然后就问他一梦青花怎么样，就回答我弹射。也有所谓生长，对，慢慢对。
好像 get 到一点小信息了，对吧？就也很难说到底是真的非常擅长弹射还是不擅长弹射，我觉得这个就得看到时候如果比赛里边真出了这张图的话，自己的一个个人表现了。是的，好的，也是再一次感谢 ISA 的全体成员，接下来再跟大家完整的介绍一下 ISA 春季赛的完整阵容，他们分别是教练无言，竞速组阿咪、紫巅、易，道具组东东、萨萨、陈航。感谢 ISA 的全体成员，我们春季赛见，可以到台下稍事休息了，谢谢。谢谢。哎呀，看完 ISA 怎么评价？怎么评价？我觉得他们依旧是那一支 ISA， 他们在新的赛季感觉也还是有机会再一次突破他们的自己的劣势。是的，其实也是非常期待着一直加入，能够让球队产生怎样的一些化学反应，而且同样对于道具陈航来讲，确实是可能要补上六玉离开的这一个阵容轮板，到底能不能够在像之前一样那样的稳固和牢靠？是的，那接下来其实也还是有这两支俱乐部的，没错。接下来这支俱乐部呢，是我们联赛开赛以来到现在为止一直都是冠军的有力争夺者。没错，他们曾经是冠军，我相信他们以后也会有更多的冠军。他们是联赛可以说是顶端的俱乐部，有过高峰，但同样也有过低谷。是，而他们其实也一直秉承着虎狼之师的冲劲。那虎哥说了，让我们有请出 RSG， 有请，欢迎 RSG， 来有请，又见面了，欢迎各位，欢迎各位，教练，整整齐齐，看着都很熟悉啊。你们今天的关键词是什么呢？我们的关键词有两个，一个是稳定，一个一个来，不着急啊，稳定。还有一个重回巅峰。其实我真的很好奇啊，因为在我的视角里边，其实 RSG 在上一个赛季已经是打得非常不错，不管秋季赛也好，还是秋决还是年总也好，那我想知道重回巅峰这四个字，你们的目标，你们的那个巅峰是什么呢？就比之前成绩要更好一点。这么保守吗，教练？比上个赛季要更好。保守吗？很保守，这种说法很保守。但是事实上就是，如果说再进一步的话，那就是就那两个字。两个字。这两个字。冠军。是。好的。那也是带一下吧。而还有两个字，就是刚才给到的是稳定二字，对吗？那怎么解释解释呢？因为我们的阵容没有像其他俱乐部那种特别明显的变化，我们的人员跟秋季赛还有年总的时候人员是相对于来说稳定的，但是我们这个稳定呢就不代表我们的实力不稳定。是啊，还是想在保证稳定的阵容的情况下还是能够稳定的重回巅峰。哎，那教练的话听完了，我们听一听选手怎么说吧。问一下风仔吧，其实风仔出道的时候就已经是我们的最佳新人了，那其实距离出道已经两年了，来到第二年第三年的今天，你对自己有什么新的不一样的目标吗？我想找回22年夏天的我。22年夏天的你，那种比较高的竞技状态的你，对吗？同时对于你们的成绩呢？还是一样的，就教练说的两个字。好的，那接下来问一下大哥。大哥，其实我看到整个 RSG 道具组并没有说太多的一个变化。那对于新赛季而言，其实上赛季你已经打得很好，新赛季你们的期待是什么呢？期待竞争一下常规赛最佳道具吧。哦，有一个，这相对来说就是一个比较明确的目标了，比较早的一个目标。哎，是的，也是希望你们能够实现自己心中的愿望啊。那接下来需要进行我们的第一至第二周的竞速图的抽签，谁来呢？风仔。风仔，有请。来吧。有种感觉啊，精神好像大多数选手都很期待这一刻，都很想抽图，因为命运掌握在自己的手里。第一张地图是熔炉决斗场，第二张需要掌握一下技巧，因为确实来了，
越到后边选择越少啊，他有可能就是一时半会儿掉不下来。是的，第二张地图是黄河万里奔流。好的，第三张地图，哎，反应很快，但是可惜的是差一点点没接住。你喜欢天宫寻梦。好的，感谢风仔为我们抽取的三张地图。他说了三个字，怎么说？他喜欢天宫寻梦这张图吗？还是三张图都喜欢？天宫寻梦啊，那也期待新赛季风仔在天宫寻梦上的一个发挥了。是的，好的，接下来再和大家，公布一下 RSG 春季赛的完整名单，他们分别是教练着迷、竞速组风仔、小玉、道具组大可、微渊、念旧、大将。好的，感谢 RSG 的全体成员，我们春季赛见，谢谢，谢谢。好的，那随着 RSG 的抽图完毕之后，我们本次春季赛第一至第二周的抽图情况已经全部结束了。是的，来看一下，至今为止选手们抽到了什么样的地图呢？我们会有九支俱乐部，每支俱乐部抽三张地图，所以说一共抽取27张地图。哎，而接下来的狼队当然也有他们的任务啊，对，也有地图需要抽。来看一下，所有点亮的赛道都是我们本次选手抽到的地图。而对于未点亮的则会在两周打完之后，也就是在第三周的时候自动进入到第三周以及第四周的地图池当中。对，这两周看不到这些地图的先不要着急，对吧，我们再过两周是并能看到这些地图的。是的，那接下来的话在地图看完之后就只剩下一支战队还没有登场了。那是谁啊？其实刚才我已经把这两个字呼噜出去了、啊、对，我刚才已经提到了他们队名，而且也很难提不到吧，因为你不管是提联赛的历史还是荣誉，其实都是一支没有办法被绕过去的俱乐部。他们俱乐部内的这个柜子应该摆不下这些冠军奖杯了吧。是的，我相信也有非常多线上的观众们等待着他们最终大名单的一个确认。那接下来就让我们有请出他们吧，让我们有请狼队。有请，有请各位一起来揭晓一下狼队的新赛季大名单。是的，也是最后一个悬念了，欢迎各位。欢迎。先问一下骄傲教练吧，这其实去年一整年对于你们整支俱乐部来说其实已经是收获满满的一年了，而且场上这一些队员也是伴随着你们这一年过来的，给他们几名队员打个分的话打几分？我觉得可以打个9分吧。九分，还有一分呢？还有一分，我觉得我们应该是还有进步空间的。还有进步空间？对，还有进步空间。我也想问一下啊，这10冠在手了，队员们会有一些骄傲吗？会吗？会有一些骄傲吗？你说队员们吗？对啊，我觉得还好吧，因为又是新的开始，那不是新的开始。是，那对于你呢？你会为他们骄傲吗？没有啊，你不骄傲。骄傲不骄傲？是因为确实新赛季新的开始嘛，你还是每一次都把目标定在下一关。是的，那来看一下今天的关键词吧。来看一看狼队的关键词有什么。这次的关键词是跟道具有关。首先看一下第一个，第一个是黄金展示一下。对，四个字，黄金。能解释解释吗？对，我觉得大家应该都这个组合嘛，是吧，可能是跟我们现在的队员之前有人在一起合作的。问一下是竞速还是道具？是道具。道具？对。跟哪一位？跟我们的辅助选手救援曾经在一起组过。领跑选手？对，领跑选手。那其实大概应该已经猜到了。是的，是吧。那接下来我们有请玲珑。欢迎玲珑。欢迎。来，玲珑先打个招呼吧。大家好，我是狼队玲珑。也想问一下，现在是加入了狼队，然后同样也是和自己之前的老搭档又重聚了，对新赛季会有什么样的期待和展望呢？非常期待比赛吧。非常期待比赛，已经跃跃欲试了。对，好的，还是很自信。那我们来看一下第二个关键词是什么，也是四个字，一流时刻。这个我就熟悉了，因为当时那一场比赛是由我来进行解说的，在场上英特拉肯展现了一个非常帅气的一个断空飘操作的
一，让我们有请一，欢迎一。来，也请一跟大家打个招呼吧，以及说一说你的新赛季的展望。希望你的梦想能够成真啊，总决赛的舞台。那今天的阵容是不是已经齐活了呢？那自然是没有了。还没有，那还有什么呢？还有我们的年总赛车，还有狼影。哎，我们的狼队年总冠军共创 A 车 L 狼影即将上架。对，哎，而且呢，我们还会在4月6日在快手平台首播。全网首驾这辆赛车，4月6日快手进来面对我。4月6日可以去面对一下狼队宁静，同时4月12日狼队年总冠军共创 HL 狼影即将上架，今晚要跟大家公布一下特性了吧？来，我们有请阿生为我们公布一下特性。狼影的特性是平跑转向飞漂移，能力强，道具赛中起步30秒后传递氮气时进入氮气状态，且氮气最高速度加10千米每小时，上限3次。接下来神，这特性没完啊，还有着呢，还有一半。使用或传递氮气护盾磁铁时，65%概率内5秒内，基础最高速度加8公里每小时，小喷动力加12%。好的，感谢两位。那这就是我们所有玩家期待已久的 L 狼影，现在特性已经跟大家去公布出来了。也想问一下，作为这个努力挣来这一辆车的选手们，你们觉得这个特性，或者说你觉得这辆车能够在赛场上怎么帮助你们呢？来，沈，说说吧。先吧。量身定做，准备修好道具了，小心一点。定速层面呢，我想听听阿生的答案。阿生呢？定速层面，你觉得他对你的帮助是什么？应该心如能嘎嘎快吧，心如嘎嘎快，可以期待一下。是的，那接下来我们刚刚其实竞速的图纸已经抽取完毕了，狼队的话就要从刚刚的图纸里抽取3张首周计时挑战赛的图纸，同时也还要抽取我们的首周的道具首图。那接下来有请我们的裁判长为我们送来第一图纸，抽3张我们的计时挑战赛的图纸，来吧。第一张，失落遗迹。第二张，沈笑了，沈在笑。哎，很蓝。哇，反向亚特兰蒂斯。第三张，哎，很红。赤橙红叶。好的，感谢裁判长，也同时感谢明星抽到的这3张计时挑战赛的图纸。是的，接下来我们需要抽取的是道具的首图，官方指定赛道。是的，有请裁判长。接下来有请林龙为我们抽取官指赛道。有点紧张啊，林龙，怎么回事？感觉来到新队伍就有点生涩。来，向大家展示一下神都千古横照，没看错吧？是吧？没看错。好的，那第一周的道具官方指定赛道就是神都千古横照。问一下吧，这么紧张怎么回事啊？林龙，抽选都肯定紧张。你觉得你自己抽到这张首图怎么样？还挺不错的。还挺不错的。那不问一下，就是沈，对吧？因为这三张图可能上赛季大概率都是他跑，对，这一次抽到这3张地图，自己感觉怎么样呢？满意吗？这几张宁青跑得不错，让宁青去跑吧。让宁青去跑，谦虚起来了啊！好的，那也是先跟大家再预告一下，我们的4月12号狼队年总共创 HL 狼影即将在专属工坊上架，大家可以进行期待一下。当然，在4月11号开赛的春季赛，大家就可以看到这辆车上场了。好的，那接下来也让我们看一下刚才由宁青以及林龙为大家抽取的计时挑战赛赛道以及官方指定赛赛道都是什么？来看一下吧。首先，计时赛地图值是失落遗迹、反向亚特兰蒂斯以及赤橙红叶。道具的官指赛道是神都千古红照，对的胜率排。
狼队来讲，这张地图，在之前的比赛里面其实胜率很高啊，也希望新赛季新阵容同样能够打出非常傲人的成绩。没错，但确实啊，按照沈刚刚那样子说的话，春季赛、季节挑战赛由宁青去打，这种可能性有没有可能呢？我们今天只是跟大家公布大名单啊，到时候的排兵布阵还得以教教练实际上怎么发为主。好的，那也是再一次跟大家确认一下狼队的大名单，他们分别是教练骄傲、竞速组宁青、阿生、沈、道具组救援、林龙、一影子。好了，那至此2024年《Jupiter手游 S 联赛春季赛超前发布到这里就全部结束了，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关于赛制俱乐部的详细大名单，也请大家关注 Jupiter手游官方赛事各大社区账号发布的信息。4月11号春季赛正式开赛，我们不见不散，拜拜，拜拜。